看看我们家这两个小狗狗，下雨了啊，赶紧上窝去啊！两个小公狗，哎，下雨了，哎，上去，上窝，上这顶儿上，哎，趴着下雨了，别下搁这待着啊！我吃饭去了，多听话，那个也上去，知道下雨，好待着吧啊！哎呀，现在是下，一直下到明早，从9点。从今天晚上9点就开始下大雨了，看我爸我妈做啥好吃的。宝贝儿，吃饭了，搁那摘菜呢，这就回来了他。这我妹儿给炒完菜走去啊，我妹儿炒的孜然蘑菇、孜然土豆、苦瓜炒肉、大饼子、大米饭，开始吃。妈呀，干啥去了？坐吃呗。你看一张上笑，那是饭锅。不在网呢。要摘啥呢？那个对。那马也不是搬家，就是小姐姐啊，来回家串的。不是搬家，还干什么玩意儿？那马也得天天出去找东西。啊。你就搁那看马呀？这人上岁数搁农村住有好处，没啥看的了，看蚂蚁也行。看蚂蚁呢，不是有点儿的。这鱼咋还都吃了？哦，这个搞浪费。我妹妹炒的孜然土豆跟那烤串一个味儿。是吧？你这串串儿哈，你小块小块要完了，整下就真样活呢。那个嗓子有一个点儿没有网，以后你那屋窗户门关，我就没有网了啊。网跟窗户没有关系。那咋呢？我窗户关上，隔个玻璃不长的啊。不长啊。你这冬天能过来网？那是我往年没摁的啊。
那隔墙都能钻过去。那是那说那民观众外面你都过不来。不能。你说那狗见不？咱是不是看喂它了？嗯。这个多了，就这个狗，可没烦人了，它不越喂懂事。你要喂喂就吃，不吃了。俺这个俺是不的，你在家才多。这些大桌菜太丰盛了，哪个都想吃。是呗？他俩一伙呢。嗯。不行，都不讲究。你好这串你不吃呢？漂亮。你往这边点。那日子只要就高两天，那天有一半没吃，都长毛了。你把这捞，你老吃。长毛了我不吃。没长，新打开的。没搞吃剩的。我不吃海鲜。啊，那不吃对。你这搞打出去吃，剩的吧。我妈来吃吧。哪有也行。从9点下大雨，一直下到明早上5、6点、6、7点。够。所以说呢，那明早不能卖货弄点菜就行。啊？下雨我也去啊。下你去干啥去？多吃啊，找主意。我得去上班啊。你看我得看那个手机，哪个是快手是那个，搞笑段子，老搞笑。一大帮人，一大帮鱼，他说一大帮那羊，我就偏不来，这一个大水边儿呗哈，别在羊仔有的钓去，大狗去捞去了，然后那边那狗仔还找爸爸配音，完那个。那个大狗说，我他妈晚上，我晚上看大门，白天嘛还怕这些羊，你们招呼啥？他儿子说，完那小狗俩说，爸，我屁股痒，滚犊子，太搞笑，那帮我不是。视频上配音给动物配音，我妈看着可高兴了。我专门儿看动物的去。这就是串儿。你这在家整就是串，你这玩意儿上饭店得好几十。那玩意儿说那玩意儿我不好使啊。赶明上后面买13样往那儿给我妈做。干燥我走这儿，这一个很好。我妈就吃那实蛋。实蛋味儿。我妈不总吃，花啥呢？那买呗。
哎呀妈，挺多的，买一板就行。行。这面吧，太好吃。我老跟前儿。早年那时代是真是抱不住胆儿的了，这个时代，早年那啥都是真的，现在那个，真蛋不够什么样，和不和再装那个里，再装那壳里，你咋装的那么裂嘛裂？我得倒开。这玩意儿怎么整呢？搁合缝呢？什么壳放？鸡蛋就是这么大窟窿，往里倒点事儿的，进不去。俺们那什么，我波姐专门给他打完了搁那块儿。我娘们那个实蛋都是胶，我娘们就对了，就有蛋有面或好的往里边一整。你们太有才了。那人做出来那个不赏花，你整个实在那有的赏花。还早前那实在好吃，那这是真爆胆爆不出来的。要不给你买毛蛋吃吧？这毛子啊？不。我就不吃那个是的。反正会有。我把这生面给我打出来，把这凉菜打出来，剩下吃盐土豆，我爸和我妈下顿好吃。他说这里苦啊。我这呢，快这吃吧。这两个大苦瓜，完绕这拿吃。你像俺们农村，像俺家吃饭，你就弄一个菜正好，你不能弄多，弄多都打着了，生够呛。那时候就那网里头，从俺那个叫破眼缝出来，他哥，这么些小袖珍人都出来了，老多了。出来看看哪一个赶上破眼缝，你有才，什么歌都会唱。有的没唱歌，在哪不乖呢？有那个就这样，穿大黑小黑衣裳，我这就搁那青草地里走，妈还没等上一个乖呢，这那小伙子给拽。接耳朵也拍视频，没这人瞅着，啥都当真。有那个袖珍乐队，挺多人的。这个没看着。他们有一伙人专门结婚。
头天上电视那批那小舅子女孩真高兴，就有一对牵手，从来也没见着。非诚勿扰啊！海报啊，你什么的？就那个非诚勿扰，那叫什么飞那秃子，那叫什么飞来的？那非诚勿扰都假的，妈的，都是假的。你是说天上夜亮吗？差不多。非诚勿扰，我等着走。那叫什么飞的那个？后边暴露吗？是校飞吗？全是假的，不是。啊。叫梦叫什么飞呢？真有啊！我现在脑瓜不好使。跟郭德纲挺好。怕主持啊。就他那个非诚勿扰，那里头都高富帅干啥的女的，全都是假的，两个件儿。你不拍件儿，人家导演搁那边给你拍件儿。让你灭灯，你不灭灯，后台就给你灭灯。这碗面锅汤喝进去，哎，让我喝。是得运动。我就吃一碗饭。真的屋里我收拾啊，像不像的？嗯。老顾挑像不像？收拾了这。啊。好嘞，收拾收拾。快赶紧打。妈妈说的，你别吃了，去薅狗去。我去薅他俩。是怎么的吗？打狗敲山震虎，不赶紧打。就光像的呗。嗯，就拿棍子打。啊，歇的，一歇的二像再打。嗯。哪个咬？哪个咬？啊？哪个咬的？是那个咬的，是不是？不是你咬的哈，说不是你咬的。啊，不是你咬，不是咬，回趴了去吧，回趴去吧，可别谁咬了，回趴去吧。嗯，你咬的啊？你咬什么玩意儿咬？你咬什么咬？你咬什么？刚才不是没喂你，刚才喂你，你不吃，你怨谁？咬啥？还咬不咬了？还咬不咬了你？好趴了啊！再咬我削你了啊！哎，呀，挺懂事啊，但是他不听话，我一走他就咬。我说话你听没听呢？人这个就懂事，这个就老乖了。你是最乖的哈，喂就吃哈，哎，好嘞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这就是东北普通的农家生活啊。喜欢的点个赞，不喜欢的就划过，谢谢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